女儿不是不嫁，只不过仲未拣到嘛。咪话皇帝女就唔休嫁，你班候选驸马的确是得人怕。嗰几个人根本就不似人君，一个面目狰狞，一个面有刺青，一个面如枯槁，含章入目。婚姻大事岂可假手于人？升平公主不肯嫁，宁愿流落民间，化名恭喜。遇着呢个斗气冤家，莫非咁就叫做打者爱也？星期一晚7:30，醉打金枝，天庭巨变，神仙争锋，交织前缘爱恨，众仙被贬凡尘，以最堕落色相重演天界之外嘅抵死神话贺岁剧《济公》，星期一晚9:30隆重推出。